欢迎收看运动这句话 Q&A 时间。今天要来跟你们分享的呢，是很多跑者在下面留言的问题，就是跑步机跟跑在一般的道路到底有没有差别呢 ？OK， 那我们来了解一下，到底跑步机跟跑一般道路差别在哪呢？想象一下，跑步机一定是在家里健身房，就是在原地跑的感觉。为什么我这样说？跑步机的机器，你在跑的当下是滚轮、滚带，一直带着你的脚在前进，所以你跑的速度只是影响这个滚带的转动速度。你跑得越快，滚动转得越快，但是你人还是在原地跑。所以很多人在问，在跑步机跑得很快，跑得很久，到底有没有效？我可以跟你说，没有这么接近你跑步在一般道路上的效果。当然，一定还是有一点点效果，因为你一定还是会流汗，还是会有刺激到心肺耐力。但是因为这个时候，你想象一下，你在原地跑，跑了一个小时，跟你在一般野外跑一定不可能原地，你要向前进嘛。所以在这个时候，你要花费的脚的肌肉力量，跟你身体的前倾角度，各方面都会影响你身体肌肉上所负担不一样的感觉。所以这个时候，如果你在跑步机跑了一个小时，可能只等于你在外面跑一般道路跑了30分钟，甚至不到，因为两个的强度是不相近的。OK， 所以如果你问我跑步机跟一般道路，我会推荐哪一种训练？我觉得如果你今天只是想纯粹流汗，想要低强度的训练，在跑步机上是 OK 的，因为你只要做原地跑的动作，就会被滚带一直带着跑。但如果你今天想要刺激一些你的心肺耐力、肌力各方面都有进步的话，我会建议你，如果你真的迫不得已要在跑步机上跑的话，把你的斜坡的坡度调得高一点，因为这个时候你的脚承受力量比较高的情况下，对于你的刺激强度才会有帮助。OK。所以以上就是今天简单分享。如果你真的对于训练上，就是你想要在跑步机又想要得到训练效果的话，建议你一定要有把坡度调高的这件事情，否则就会导致你的训练效果不佳，这个时候训练刺激的程度就可能很小。那所以我会建议大家，如果可以的话，尽量在一般道路上跑，还是不要在跑步机上跑会比较好。那我们今天片段结束啊，喜欢我的片的话，这样喜欢片也分享，那我们就下一支影片见，拜拜。